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再次回到电影解析以及乱入的西方文学理论。那我今天要谈的电影叫做《山中森林》，它的导演叫江宁，是一部2023年的台湾电影。那里头的主角是李康生。那我会看这部电影，其实就是因为李康生的原因啊，不然我对这种黑道片，尤其是台湾的黑道片，实在是没有太大的兴趣哦，因为感觉上就有点千篇一律哦。那在谈今天的电影之前，我想要先谈一下所谓电影演员跟明星形象的概念，然后接下来用这个角度来谈这部电影当中的李康生哦。那什么是呃，明星形象是电影研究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也是一个研究的次领域哦。研究明星形象，star images。好，那为什么特别去研究 star images 哦？那首先就要谈到说，舞台剧或者戏剧跟电影的差异。尤其是里头的演员在两个不同媒材之间呈现的不同的差异。那其中最主要的差异就是在舞台剧当中，演员是演员，角色是角色。可是，在电影当中，演员跟角色，角色跟演员，两者之间的界限常常是有一些模糊的。那也就是因为演员跟角色之间两者界限的模糊，那慢慢就会形成一个明星的形象。也就是说，电影里面的演员跟所扮演的角色之间是非常模糊的。那一个演员常常扮演某个角色，这个角色就会变成这个演员的某种形象，似乎变成他的一部分。好，那譬如说，各位也许这可能老观众比较熟悉的哦，譬如说，演那个魔鬼终结者系列的阿诺·施瓦辛格，譬如说他演了这么多的魔鬼终结者的系列，你你就会看到这个演员，你就会想到那样的电影上面的形象，那电影上面的形象就会跟这个演员叠加在一起哦。所以其实在现实当中，每个明星都有他自己的个人的特质，包括长相、身材、声音、气质等等哦。这个其实不是某种程度上有可塑性，可是也不能说你要怎么变就怎么变。譬如说阿诺·施瓦辛格，他的身材就是那么壮硕，你很难去改变他的身材哦。可是电影透过电影这样的媒介，可以把这些不同的气质做一个统整，转化成一个具有一致性、延续性的形象。哦，那像阿诺·施瓦辛格就是一个例子哦。那我们今天要谈的例子，李康生，好，他在蔡明亮的电影当中，哦，那李康生他有自己的特殊的长相、身材、性格、气质，好，那在蔡明亮的电影当中，又不断的出现，透过他所饰演的不同的角色，慢慢的，呃，两者叠合，角色跟演员两者叠合，形成一个特殊的明星形象。那我觉得《山中森林》这部电影，其实就是要利用或者挪用李康生的明星形象，来拍一部有一点点另类，可是我觉得其中的情节又有蛮多老梗的黑道电影的。好，那在开始台湾这部电影之前，我们先看一下这部电影的预告片哦。那目前在 Netflix 上面也可以看到这部片子哦。兄弟啊，对方都打到家门口了，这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是整个公司的事。无论怎么做，怎么做，开战啊！给我杀！好，倒回来一点点，可以看到哇，李康生这个画面哦。所以李康生在里头是演一个黑道老大，但是他因为
之前好像杀掉10多个人哦，结果入狱服刑了12年，那获得假释出狱。所以这个已经是一个蛮有趣的小细节，获得假释出狱，表示说他在狱中其实表现得非常好。可是出来之后，他依然是一个黑道老大，然后回到他之前的帮派啊。虽然里面这个时候他叫做公司的哈，开公司开夜店，所以各位可以看在电影当中看到很多夜店的场景。然后里头故事的主要的发展，其实跟很多黑帮片都一样，就是仇杀。好，你杀掉了对方的一个小弟，别人来杀掉你一个小弟，你去对方店里面开枪，别人来你店里面开枪，啊，就是不断的彼此复仇、仇杀，然后最后通常的结果就是，呃，基本上就是告诉你不要混黑道了，混黑道通常就没有好的下场了。所以这部电影的结尾也是李康生他也是被枪杀了，他的主要的兄弟都被枪杀了，因为仇杀嘛，我们就会说什么冤冤相报何时了啊，不会了啊，除了死亡才是他最终的结束啊。好，那这部电影我觉得是一些老梗蛮多的了哈可是它有一些场景或者镜头的取景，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这个呃好，这边可以先说了，不过我们先看一下预告片，也许里面有这个会出现。好，这个大哥出狱之后，然后就找女人了其实是他的兄弟送上的礼物，就跟李千娜饰演的那个角色发生了关系，然后彼此之间好像有发展出一点点的情感哦。哥已经付钱了，不要吗？进去多久啊12年了，这么久？店小姐，不会是啊？就开枪啊！感觉开枪很刺激耶，不然下次你带我去看一看。有机会好，里面这一段呢，大家先稍微记得一下，就是酒店小姐跟跟那种黑帮大哥说啊，哪天你带我去开枪吧。这个在电影的最后，我们的大哥真的带着酒店小姐去开枪了。一支枪要多少钱啊？买枪要干嘛？生活下去的时候，给自己一枪啊。你做经济不是做的好好的吗？怎么说不做就不做了？为了女朋友，几点回来？事情办完就回来啦。你妈在催了，我被好，那里面有一位帅哥他的女朋友是郭雪芙饰演的，感觉上里面郭雪芙年纪比这个帅哥要大一点。好，交了一个熟女。欠大哥怎么样？我保证，真的是最后一次。然后这个小弟在大哥跟自己的女人之间呢，做要做抉择啊，鱼与熊掌不可兼得。你到底要顾义气还是顾爱情啊？这其实也是黑帮电影里面蛮常见的老梗，而且黑帮电影里面都要有这种爱情的桥段。多次都是一样的话，我为什么要跟他一样啊？他做酒店又不是我做酒店，就不能像他一样体谅做兄弟的苦衷吗？那我就跟他一样，等你去坐牢，嫁给别人，生别人小孩，这样你满意吗？对啊，我欠你的，我都记了。跟大哥谈完事情，又回来了。对。好，不过这部电影比较特别的就是没有背叛，没有背叛者。对，那很多黑帮电影，你演一演都会在自己的兄弟当中有一个背叛大哥的。不过这部电影一开始有这样的暗示就是我们的李康生他刚出狱的时候，那另外有一个跟他早年一起打拼的兄弟，现在已经变成黑帮大哥，然后把公司经营得很好。感觉上这个他的早年的这位兄弟有一点点，反正自己已经变老大了嘛，那好像里面两个人之间有点紧张关系了。不过后来其实证明并没有。然后李康生这位早年的兄弟后来也死在枪下了，然后李康生还要有点像要去替他报仇这样子。最后一次让我的气，叫我回来。
好，那这部片子的片名叫《山中森林》，然后讲的就是林森北路啦、中山，我不知道是中山南路还是中山北路，就那个区域了。啊，那个区域当然很多酒店啊，那大概也有黑道或之类的。好，好，那我停在这一幕是因为我觉得这是这部电影当中一个蛮精彩的一幕，就是最后的决战哦。那李康生带着两个小弟要去杀他们的仇人哦，然后这个杀他们的仇人，然后一定要把他的仇人准备逃亡到海外，那他们就设了一个陷阱，要在海外，可能就要到公海，然后杀掉他们的仇人，所以他们就在一个渔船上面激战。那渔船上面放了很多的烟火，哦，那他们就在渔船上开枪激战，就引燃了这些烟火。所以我觉得这一幕是拍的还不错啊，他并没有他拍的等于说他们枪战的画面，然后接着就把镜头拉远，然后用大远景的方式拍渔船上面的打上来的烟火，所以看见好像在放烟火一样哦。那这一段就让我想起北野武有一部非常有名的片子叫做花火哦。那我想这个导演大概也是要跟北野武致敬了，所以拍了这一段哦。好，那我觉得这一段的设计是还不错的了哈。好，各位可以看到的大远景。好，没有了。那另外，我觉得拍的还不错的片段是最后李康生，带着酒店小姐，就李千娜饰演的那个，到夜市去玩那个手枪打气球的手枪，然后在那边捞鱼了。刚才其中有一个片段，不是李千娜要求，李康生说啊，哪一天带我去开枪，所以最后李康生真的带了酒店小姐李千娜去开枪。可是这时候，其实他已经杀掉了他的仇人，然后大家其实都安然无事，回归一个比较平淡的生活。然后李康生甚至有一点点半退隐江湖的感觉哦，拿了他的老爸的香肠车，然后在路边烤香肠哦，嗯，然后反正仇家也死了，好像一切都恢复正常了哦。所以李康生带酒店小姐去开枪，这时候已经不是开真的枪了，就是夜市里面的打气球的游戏哦，然后捞鱼哦。可是这时候没想到，李康生可能十几年前也是不晓得，也是结识的仇家哦，就拿了一把枪，杀掉了李康生了。那李康生最后一幕的死亡的画面是，他整个上半身哦倒在这个鱼池当中，就是在夜市那个捞鱼的鱼池哦，然后他的血慢慢渗出来，然后跟鱼池里面的鱼的一些红色啊黑色的鱼这样互相辉映哦，我觉得这个画面设计的还蛮好的，然后李康生真的是演的蛮好的哦。好，这是这部电影当中我两个可能比较喜欢，我觉得比较精彩的场景。好，那最后谈一下，算是我们这次要谈的主题了。李康生作为一个演员，那作为一个他的明星形象，那在这部电影当中，其实有跟蔡明亮的电影互相指涉了。譬如说，我一直觉得蔡明亮的电影，李康生这个角色或者蔡明亮的电影，他有一种黑色幽默在里头。啊，我自己曾写了一篇论文讨论了蔡明亮的黑眼圈，还有他电影当中的黑色幽默。那你也可以注意到说，在这部电影当中，李康生饰演的黑道大哥，他也有一种黑色幽默。那这个当然也跟北野武他在《花火》里面的演的那个黑道大哥有一些类似的，其中有一点黑色幽默在里头了。好，啊，我就不举例子了，各位看电影就会注意到啊。那另外就是李康生他讲义气嘛，他虽然是一个黑道大哥，可是他心地还蛮好的，还蛮念旧的。不止对兄弟讲义气，还蛮念旧的，而且，因为其中他出狱之后一直要找回他爸爸的香肠车，他爸爸还曾经在中山北路、林森北路那边卖香肠的，他要找回他爸爸的香肠车，然后继续卖香肠哈。
然后当他跟李千娜发生关系，然后有一点情感之后，还帮着李千娜拿回他欠债的本票，所以他是一个还蛮有良心的黑道大哥哦。那跟他年轻时候一起打拼的那个兄弟有一些做对比，他的年轻的那个兄弟就是在商言商了哈，比较没有这样的好心了，可是也不完全是这个样子。我觉得这个是电影设计蛮有趣的部分，没有这样子的黑白分明啊。好，那第三个就是电影《山中森林》还特别提到里面李康生这个黑道大哥，他脖子有点问题。好，那这个有看过蔡明亮的电影就知道，蔡明亮的《河流》里头啊，李康生就是真实的李康生也是脖子出现了一些问题。那在《河流》这部电影当中就描述啊李康生他求医的整个状况。那同样在这部电影当中，山中森林也提到说李康生的脖子有问题，不过原因有解释，就是因为他早年替他的小弟挨了一刀啊，就是刚才那个非常帅的那个，然后他的女朋友是郭雪芙饰演的那一位小弟啊，所以他那个小弟最后就他觉得一定要报答大哥这份恩情哦，所以跟着大哥上了渔船，要杀掉仇家哦，然后在渔船上面中枪。不过电影演到最后是说，哎，他中枪但是没有死，还跟郭雪芙的这个角色结婚了，然后退出江湖。只是说在婚礼上哦，他的仇家又找上门来哦，当然不会有好的下场了哦。好，那这部片影也有非常情色的场景，譬如说李康生就跟李千娜可能有一场或两场之间的床戏哦，然后李康生是背部全裸，可以看到李康生非常结实的臀部，好，非常有黑道大哥的感觉哦。那这个李康生的裸背裸体哦，那你也可能会想到说李康生在天边一朵云啊的表演，他也是赤身裸体哦。然后在蔡明亮比较近的电影当中，《日子》啊，李康生也是裸体上阵哦。尤其的《日子》里头可以看到，李康生非常丰满的臀部。同样，你也可以在这部电影《山中森林》里面看到李康生背部全裸，他非常结实，臀部特别结实哦。好，所以这部电影，我真的是为了李康生的原因才看的哦。那我觉得整部电影，你说成功，好像也不是太成功的电影。可是里头对于李康生的形象的塑造非常有趣。一方面，它延续了蔡明亮电影中给予李康生的明星形象；那另外一方面，又在这部电影给了他一个不同的角色、不同的呈现，饰演黑道大哥。你想说这个反差也蛮大。这个也是在很多电影当中，呃，喜欢玩的一个手法，就是一个演员他一旦有固定的明星形象之后，那接下来他可能拍一个非常不同的电影，一方面延续他的明星形象，一方面又去稍微对这个明星形象有一个翻转。譬如说阿诺斯瓦辛格，他演那个硬汉的角色。可是另外他演了一部电影，就去当幼稚园的保镖，所以一个硬汉角色，然后去演了幼稚园的保镖，然后跟这些小朋友们有非常有趣的互动，所以他一方面延续他的明星形象，一方面又做了一个翻转。同样的，李康生也是一样，他延续蔡明亮电影里头所赋予的明星形象，可是在这部电影又演了黑道大哥，也是有一个明星形象的翻转。我想这也是这部电影它非常刻意的地方。好，好，那我的分享就到这里，下次见，拜拜。